来关心伫中华新港前几天客户车撞到弄甲重伤的3个姐弟仔，其中2个姊妹仔到当时也有性命的危险。病院表示，目前8岁小妹血压是已经有较稳定啊，未来这几天要是要特别注意。官府嘛表示，目前已经有收到超过240万的善款，拢会用伫后续的医疗照护。 中华基督教病院的医疗团队来8岁圣诞查某囡仔病房祈祷，希望予即马也昏迷圣诞的妹妹会当度过这个难关。经过几天的救治，11岁姐姐昏迷指数3，血压也是有较低。目前伫中华基督教病院儿童加护病房，8岁的妹妹血压渐渐稳定，啊，不过昏迷指数同款嘛是3。像昨天晚上爸爸来，刚刚叔叔来看，他的生命征象的确出了很明显的变化。那我们希望。 这不仅仅是一个奇迹，更后续能够为我们带来好的消息。教育部主任秘书日时嘛去探视受伤的姐妹仔，医师讲，妹妹上主要的是喘气、心跳加血压的稳定，未来3、5天也是关键期。负责救治的中华秀团加中基这2间病院，除了承担医疗费用，县政府开设的捐款小户，目前收到超过240万的捐款。 包括可能他们后续可能要医疗啊、复健，或者是后续的一些生活照顾跟教育等等的这方面的，他们生活上面使用。县政府是讲，除了会对轻伤的弟弟做心理辅导，后续的理赔原来会协助保障3姐弟的权益。3姐弟是日暗时放学时阵经过中华新港建国路加美港公路3段的路口，互无照驾驶姓肖的老阿伯弄到。公路局中华干务段原来要派人到现场会勘，来了解道路设计是不是有缺失。交通号志、照明、标线、行穿线排面部分，大家都正常啊，没有问题吧？公路局中华干务段是讲，发生事故甲行人穿越线的设计以及是不是有庇护道无关系，啊，不过也是会请专家研究改进相关的道路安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